痛不欲生的从最谷底跳起来的时候，我开始想，我的人生，我现在重写，我要怎么写，我要怎么过？为什么年纪越大的人越害怕？那就是因为我年纪长这么大了之后，我被过去的有太多的东西，不管失败啦、挫折啦，或者是别人的眼光啦，这些东西一直不断的紧紧像影子一样，像这魔鬼一样跟你粘得紧紧的，根本不能脱离你。可是我们任由它就这样子来摧残、腐烂我们自己，侵蚀我们自己。如果我们能够真的把这个东西给抛弃跟放下的话，我重新再来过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我们才可以让自己重新开始。我为什么会这样子讲？那就是因为发生地震给我很大的一个醒思，我重新开始，真的。我讲的那些话，就是我以前就是这个样子。后来我发现不能再这样下去。当然，我一个人在台湾，没有人可以管我嘛，那所以我就必须要把自己管理好，所以我就有资格重新写我的剧本，不再受别人影响。反正台湾也没有人认识我，没关系。所以我地震之后，从地震之后，我深深的3年的时间，我痛不欲生的从最谷底跳起来的时候，我开始想，我的人生，我现在重写，我要怎么写，我要怎么过。所以各位不一定要等到走到谷底的时候，我才跟我自己，我要不要翻身呢？已经没有更痛苦的时机了嘛？我还有什么好怕的，对吧？所以这个叫痛定思痛，破釜沉舟啊。这个是一个心态吧，我觉得是一个心态。所以我刚才讲那句话就是，我们不能够前进，不能够看见很多的东西，就是被我们自以为是的认知盖住、屏蔽了我们的眼前看到的东西，所以我们看不到真相。所以我们必须要真的擦亮我们的双眼，用觉察，用我们的心眼，用法眼、佛眼、神眼去好好的去觉察自己。可能我们有时候过去有很多的制约来干扰我们对很多事情的判断，这样懂这个意思吗？